大家都会用欢喜的心，圣灵来咱的心内，也来咱的教会，咱就大声来祈求，敬拜主。
军队里。求你教示我所存家己的认知，互我得到智慧的心，因为对你看这年亲像过10年，搁亲像困一生。阮一生花巧，只有劳苦甲忧愁，紧紧过去，无留啥物。求你早起时，用你的慈爱充满阮，互阮一世人欢喜。谢。